七位高手跟随音乐在蹦床上跳跃，音乐停止拍照，摆出指定 pose 即为成功。排名根据成功顺序进行互换。哇哇，好高啊，小鹿好高啊！你在干啥？你在捣乱吗？啊啊啊啊！哎，别踩到那个，千万别踩到那个。有了，有了，有了，应该有了。总有一个有了。哦。鹿晗晋级下一轮。哎呀！有请李晨、陈赫，还有刚才晋级的鹿晗进行新一轮的排位赛。我觉得我们三个人在这个上面，这个蹦床会不会坏掉？我觉得我会飞到那上去。他俩太重了。你高兴吗？你我胖我高兴啊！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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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就感觉是一群老汉在这儿跳。陈赫，你腿好短呀！啊，时间紧缺。我就猜到你们会这么欺负我。关注大委屈，不止一笑。九里乾坤，风雨江湖中闯名号，从来不用刀。我千斤的重担，我已肩挑。我肩挑，不喊冤也不求饶。耶，骑着他，小鹿骑着他。对，小鹿按住他，按住他们。对对对，按住他们俩。按住，对。心存厚道，我想只因真心难找。好了好了。好了啊！小鹿加油！单脚，单脚，小鹿单脚。快跳，快跳！哦哦啊！有恭喜鹿晗再次晋级！哇，励志逆袭哎！有请 Angelababy、邓超、鹿晗进行一二三名的排位赛。你两个防守啊！睁开眼吧，小心看吧，那个元神老智英。他一个人控制两个人站住。Ha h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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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
哇！哇！哇！啊！啊！这是什么时候发生的？哇！你真的变第一名哎！哇，小鹿！小鹿第一名。耶！太厉害了！你这个第一名啊，你得瑟的，你是不是？得瑟，得瑟吗？得瑟，我得瑟了。没事儿的啊，儿化音就可以了。你得瑟了，你得瑟了吧？恭喜涛哥成为第二名。可以吧？恭喜李晨成为第四名，陈赫成为第五名。不可能。打最高哇哈另有高处比天高在世间只有三彼此三更高机会郑恺成为第六名，祖蓝保住了第七名。第七名就是第一名，多一横而已啊。再见了，各位。